嗨，大家好，我叫 Carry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次影片的话，一个节目就是主题有些特殊嘛。我也是看了别的 UP 主的一些，相关的一个视频也想拍类似的题材的影片。像这个影片的故事，就是也是有一部电影的。这部电影呢，是一个印度的一个真实世界改编的，也是我讲的是电影里面，或是还有就是真实世界里面的故事，而不是讲这个电影本身。大家也可以去看一下这部电影，好比说。我们家是就是每家是每个人的港湾，每个家是每个人的温暖。但是有一个小孩，找回家的路找了25年，他家在印度格林。小的时候，他母亲。过得不是很好，他父亲经常因为，喝酒打人，后来刚开始也挺好的，后来就是外面有女人啊，就是很气愤，然后因为印度在男权的下面，女人是没有地位的，然后愤怒之下。愤怒之下，他就被打了，然后这个女人，印度女人都生了2个小男孩，一个女孩，3个孩子，然后因为打了，很多人就愤怒，然后因为男人可以打女人，女人不可以打男人，然后就离婚了。以打男人为由离婚了，离婚之后，他带着3个孩子去搬砖，养活3个孩子。有一天，哥哥带着弟弟萨罗，看了那个糖还是饼，然后。就是流水可以用牛奶换，但是因为没有钱，也没有牛奶，只能放弃了，只能下次来换牛奶。后来哥哥就带着弟弟去火车站去换牛奶，后来回来了之后，把牛奶给。然后和但是妈妈给2个小兄弟喝，妈妈也不知道这两袋牛奶是怎么来的。后来哥哥又把弟弟带到火车站，然后哥哥让弟弟在那火车站那里先在那里坐着，然后哥哥先走开，然后弟弟就在那，然后车里，后来睡在那个坐着等着，睡着了，然后找不到哥哥，然后后来去那趟没人的火车上面又去找了，后来又找不到，然后。在那里睡着了，醒来之后火车已经开了，怎么找也，怎么喊也喊不着。后来弟弟就坐到1000多公里的，1000公里以外的一个叫什么来着？我也不是很清楚，忘记了，我记得也不是很牢啊，因为
因为我之前那个视频有网络的问题，一直传了两三天没传，今天刚传完，所以记得不是很那个，好像是，地名我就直接略过了吧，反正是1000多公里的，然后他下了火车之后，那里就是不认识，陌生地方，然后他家乡是说印地语的，然后他下火车的地方不讲印地语，所以语言就不通了，他什么也不懂，然后他到那里的时候，他哥哥为了找他被火车撞死了。他母亲的话，因为两个孩子又找他弟弟找不到，然后又因为哥哥的撞死，就是晕了过去，接受不了。他妈妈也一直在找他，后来就为了找回去，然后重新坐回去，坐了好几趟，还是坐回原点。感觉绝望了。后来在当就在只能在那里走来走去，捡15次。后来终于找到遇到一个会讲印地语的人，然后很开心。但是后来那个人带了一个男人，就扫了一下他，上下扫了一下，他感觉不对，有危险，他没有办法，感觉不对，马上就跑了。跑之后越走越找不到回家路，还是这样走来走去。后来他走的时候遇到一个年轻人，看他挺可怜的，把他带到公安局里去了。警察那边问他的名字，他说叫萨罗。后来他，然后地名叫伊泰格林，然后因为名字和家的名字就拼错了，直到一直没有找到他家人，他找到他回家的地方。后来没有办法，只能把他送到福利院、孤儿院吧，送到孤儿院，住了几天，在孤儿院那边经常被受到别的小孩欺负。后来，有个好消息，就是澳大利亚一对夫妇想收养他，他好不容易答应了，去澳大利亚。澳大利亚这位夫妇的话，他会生孩子，就会生，但是他们不想生，因为他们觉得就是生了个孩子也不会让世界更美好，然后还不如不生，领养一个，然后就把他领养回去，然后把萨罗带回家之后，四处就是当做自己出的，当做自己生的，四处挤出，对他非常好，后来又收养了一个孩子，两个孩子一个，收养了一个弟弟，后来萨罗考上澳大利亚当地一名著名的大学酒店管理专业，他学习非常好，后来在大学里面交了一个女朋友，后来在吃家里吃煎饼，看到煎饼的时候，偶尔想起小的时候。煎饼就是哥哥换牛奶的场景，突然想起了小时候的事情，心里很难过。后来告诉了他女朋友，他就开始找家，然后
后来被他女朋友也知道了，然后他给他们同学朋友都知道了，然后他们朋友建议他用谷歌地图、谷歌地图来找回家路，因为他想这趟火车站睡觉的时候有火车站那边有个白色的墙，但是通过谷歌地图找的话。发现印度每个火车站都有白色的墙，很多很多，不知道在哪里。他又就每天在电脑面前，就是谷歌地图上面划来划去找，就找不到家。那时候已经25年了。可能有人说，妈妈、哥哥在家找了25年，找不到他，希望他们知道我在这里非常好，过得非常好，非常安全，很想找回家的路。后来他在电脑上的谷歌地图，滑滑滑，点来点去，无意中滑到一个地方，想起来小的时候这些湖泊，然后用鼠标点，缩小缩小缩小，滑动，看见他走过的回家走过的湖泊，走过的路，还有走过那条火车铁路，还有火车站。然后说说说，就看地叫泰克林，然后他终于找到了回家的路啊，就找到家乡，很开心的告诉他女朋友和他养父母，很支持他。去回家找自己的妈妈，找回家的路，然后他女朋友跟父母一起坐飞机去了印度。到了印度之后，找到了自己小时候住的房子，然后有一个男人走过来。你找谁？然后就给他一张小时候的照片。我叫萨罗，小时候我住在这里，我找妈找哥找哥哥找妈找妈妈，还有找他妹妹。然后他男的说，把照片还给他们，说你在这里等着。哪别去，然后跑过来过去。后来几分钟之后，那个男人回来了，过来，他说过来，你过来。然后他走了，少罗就走了过去。然后，看到一个白发苍苍的女人走了过来，这就是你妈妈。然后。两个人就因为时间长，他只会说英语了，已经忘记了会说印度语，然后用英语叫了妈妈，两个抱了起来，但妈妈说：“终于找到你了，确实是你。”这个故事呢是真实的。看了很难过，流泪了，感动，非常感动。从他小时候15岁样子，从火车站走失，找回家找了25年，然后他问哥哥去哪里，他说不在了，你走的时候，走失的时候。被火车撞死了，这是你妹妹。
两个人就抱起了痛哭。后来就跟养父，因为母亲的话，本来想跟老母亲一起回澳大利亚，回澳洲，但是因为自己母亲感觉不想去，又不想去一个语言不通的地方，没有办法，只能把母亲留在这里，因为养育之恩比生育之恩大，他也爱自己养父，没有办法，他只能自己跟养父母一起回澳大利亚，然后他会。每周还是每个月都会给妈妈寄钱过来，让自己妹妹和母亲度过艰难的生活。然后每年的话，也会跟养父母回印度去看望自己的母亲。然后这次视频就这样了，大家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可以为我点赞。订阅我的频道，分享我的视频。这次视频影片呢，非常感动，然后，也同时点一下小铃铛吧。我也说的也不是很好，说的不好的话，也可以为我点赞。我拍视频也有点点赞，因为我记得也不是。特别那个，然后我没有电脑，然后这种剪辑也没有去，当然去找一些素材，因为我觉得找到一些素材的话，也没有办法剪辑，因为没有电脑，是通过手机直接拍的。这次影片，就这样，我们下次影片，下次节目再见，大家拜拜。